那小玩具被六六来么抢，大玩具他玩不来，咬不住。嘴巴太小了，没有六六那么大，想咬却不知道怎么下口。去看六六和莱姆，六六在玩大白的小年糕。自从他俩来了以后，大白的玩具就被他俩发散了。在等我，来吧，来这，不会撒娇了，不会倒的了，不会倒的了，脑袋不会贴边了。我相信他很快就会记起，忘记怎么躺着了。啊，六六。